我是来自漫画书里的狼人，为了寻找消失的爱人，我来到了现实世界。你真的见过一个猫猫头姐姐？是的。你是在哪里见到姐姐？就是这里。这是拍电影的地方啊，你在逗我吗？那个戴狼头套的演员可以过来拍摄了。对了，如果我能拍电影，那小雨一定会看到我的。咔咔咔咔，你这段演的是吻戏，就吻戏。什么？装什么大侠呢？连小仙出场，快去吧，亲上去。真亲？亲上去。怎么办？导演，有这场戏吗？没有啊。沈天，你长能耐了呀。